月22号提车到今天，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以保存比起交了定金后漫长等待的一个月，拿到车后的一个月，时间真的过得很快。虽然不同的人买各自喜好的车，但我想买车时的纠结应该都相似的。作为一个汽车小白，以前连街上跑的汽车车标都认不全，所以在有了买车的想法后，从去年下半年开始关注汽车，通过看车评、逛论坛，逐渐的了解不同车型的差异点，了解自身符合预算和需求的车型，了解这些车型产品力和反映出来的有缺点。备选车型有 CX5、 CRV 荣放、欧蓝德、 CX4、 天翼。这个阶段属于键盘侠，没有去看过实车，等到今年二月正式准备买车。经过两个月，几乎每个周末到各车型 4S 店看实车，试乘试驾，最后选定了钢丝。之后我们又在租车平台租到了 2.5 升的16款的钢丝，带家人试开了一天，都感觉比较符合我们的预期，所以就在月份定下了车。而且下单没多久，科技版上市了，又赶忙还成了科技版。这个租到的16款的顶配钢丝， 4S 的销售姐姐很用心的撕磨和安装脚垫，为了以后老婆能正常使用。拿到车的第二天，就在外面加装了360全景影像，当时为了提车作业，在路边嘚瑟的几张，后来想想等到用车感受一起来发。五月底的时候，我们一家人开车到赤水，一路高速，所以就主要想体验一下长途行车和坐车的感受。而在刚刚过去端午节，我们一家两个车到阿坝州走了一个小环线。说起来 CX4 还不及我家的天宇高，家里面的两只狗子天宇成了他们的专车，有狗子同行就会有各种惊喜。在草原上的牛粪堆中，狗子居然能找到一窝可爱的小鸟，屁股性感吗？这次自驾的路线图，这个实际行程，现在来说一个月的用车感受吧。最满意的一点，最满意的地方，驾驶感受上，在开它的时候能给驾驶者很强的驾驶信心，不论动力响应和转向，基本都能贴合的操作预期。最不满意的一点，噪音控制确实，比如很多同级别甚至一个级别的车型，自动雨刷感应不算很灵敏，远程控制鸡肋，空间坐个人够用，因为我朋友也没有超过180厘米身高的，所以乘坐后排虽然感觉不宽裕，但也不会让他们难受。包括这次自驾游，后面坐的两个胖子也都比较还不错的。动力，因为我开的车不算多，而且也不习惯于激烈驾驶，所以感觉钢丝的动力响应已经很能很好满足的需求了。动力平顺性，动力非常平顺，换挡的感觉很轻微，而且变速箱极其聪明，知道你踩油的意图，操控方向几乎没有虚位，跟随性不错，路感很明确。底盘及悬架，地盘悬架偏硬，不过对小的震动还有过滤。油耗本次出游行乘1161公里，总加油金额 616.06， 总加油量 82.87 升，平均每公里 0.53 元，平均油耗 7.17 升每百公里，表现油耗 6.7 升每百公里，舒适性路感明显，细微的过滤还行，不过减速带弹跳比较，前排桌椅对胖的人不算很友好，后排比较舒适，隔音较差，外观颜值就正义，没有什么好说的，内饰内饰还不错，虽然不如同级别国产车看起来豪华，但符合20万左右的预期。异味一响，气味很小，一周以后基本没感觉什么气味了。凸媒体车机中规中矩， CARLIKE-FE 和 CAPLAY 都使用的比较方便，换挡拨片非常好用，同时也能经济的驾驶，性价比科技版到手价21万多。虽然科技配置 4S 加装的，但也写在配置单上的，就科技版多出的配置来说，我觉得最有用的电动尾门和抬头显示，虽然电动尾门识别率只有 70%， 不过因为我拿车后没多久就用车子来搬家，电动尾门的确帮到我不少忙。而抬头显示配合 CARLIKE-FE 也能显示导航内容，不过那个远程控制只能给差评，因为那个 APP 上的400电话居然不这家公司，所以处于安全性的考虑，我到现在也没有开启那个功能。为什么最终选择这款车选购的时候看了 CRV 欧蓝德，
CX5 荣放天翼等，最终选它的原因同样动力水平以及有趣系统，价格又在我预算内的就只有欧蓝德和 CX4。 而 CX4 虽然输在了空间，但论驾驶感受、乘坐舒适、外观等都 CX4 好一些。不过回来以后还发现一个小问题，就副驾脚垫前端有块板子好像松脱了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回头只能去 4S 看一看了。吐槽一个我个人觉得的，就钢丝没办法在锁车情况下站在后备箱直接打开前门，也许厂家作为安全考虑，不过作为两厢车这点真的多虑了，既然能开备箱了还在乎车门吗？而且我多次出现需要同时打开的情况，但我手上有提了东西需要先到后备箱放东西，这时同行的人就只能在车旁干扰，等我放了东西关上后备箱走到车前门解锁才能上车。